1940年代的香港，西营盘的街道总是潮湿而喧闹。那时的我只有14岁，在一家茶楼里当跑堂，每天天还没亮，我就要烧水、洗茶盅、看客人的眼色。那个时候我就明白了一个硬道理：如果我只会倒茶，那街上随便拉一个手脚麻利的后生仔，随时都可以顶替我。后来我做了塑胶花厂的推销员，再后来有了自己的工厂，有了长江实业。在这漫长的70多年商海浮沉里，我见过太多人被新技术吓得魂不守舍。1950年代的计算机，1990年代的互联网，2000年代的智能手机，每一次这种大浪打过来，都有人惊慌失措地说：“这次不一样了，人类要失业了。”但我真正担心的，从来不是机器转得有多快，或者谁会失去工作。真正让我印象深刻的，不是那些担心失业的人，而是那些在技术浪潮中失去了某种更隐蔽的东西的人。他们没有失去工作，没有失去收入，甚至也没有失去曾经引以为傲的技能。他们失去的是一个你可能从未听说过的东西，这个东西叫做资产定价权。所有人都教你要不断提高效率，但没人告诉你，如果你做的事情别人也能做，你的努力只会便宜了别人，你知道吗？当人们今天坐在一起谈论 AI 人工智能的时候，他们问的其实是一个完全错误的问题。他们总是忧心忡忡地问 ：AI 会不会取代我的工作？这是一个懒人的问题。你真正该问的问题是：当 AI 让所有人都能轻而易举地做我现在做的事情时，我凭什么还能收到钱？你看，工作和收入在很多人眼里是一回事，但这其实是完全不同的两码事。你可以每天都很忙碌，拥有一份所谓的工作，但你却没有真正的收入。这听起来很奇怪，对吧？让我用一个远在大洋彼岸的老朋友的故事来把这层窗户纸捅破。我在商界的老朋友沃伦·巴菲特在1994年曾经讲过一家纺织厂的往事。当年他们伯克希尔拥有一家纺织厂。有一天，工厂的负责人兴冲冲地跑来跟沃伦报喜，说市场上发现了一种新织机，效率是旧织机的整整2倍。普通生意人听到这个消息，第一反应肯定是太好了，新技术一来，成本减半，利润不就跟着翻倍了吗？但你猜沃伦怎么回答？他摇了摇头，非常平静地说：“我真希望这东西不管用。如果它管用，我就得关掉这家厂子了。”大多数人听到这个答案会觉得一头雾水。新技术难道不是好事吗？效率提高不是应该赚更多钱吗？为什么效率的提升反而是关门大吉的坏事？这里面藏着大多数人一辈子都没想明白的残酷逻辑。你要理解一个概念：效率陷阱。什么是效率陷阱？就是当你因为采用了新技术而变得更有效率时，你省下来的那些真金白银，最后并没有落进你自己的口袋，而是被迫让渡给了别人。为什么会这样？原因很简单，你的竞争对手不瞎也不傻，他们也买了那台新织机。决定你能在牌桌上坐多久的，不是你能赢多少钱，而是你能否自己定下筹码的规矩，这就是定价权。想象一下1960年代香港那些密密麻麻的加工厂，当整条街上的所有厂长都借着机器的力量提高了效率，必然会发生一件事：价格下降。为什么价格会下降？因为买家会找上门来，把账本拍在桌子上说：“你们现在都能用更低的成本生产了，凭什么不降价？你如果硬撑着说我不降，买家转身就会走，那我去找别人。”你看，这就是效率陷阱的本质。当一个行业里所有人都变得更有效率时，没有任何人会因此变得更富有。唯一因为这种内卷而变得富有的是终端的消费者。这不是我凭空发明的理论，这是微观经济学里最基础的原理。但遗憾的是，大多数人永远不会理解这一点，因为它太违反直觉了。我们从小受到的教育就是只要努力工作，提高效率，你就会成功。但真实的商业世界没有这么温情脉脉。如果你日复一日做的事情别人也能做，你的汗水只会让别人的账单变得更便宜。那么到底什么是我们刚才提到的资产定价权？它不是你能赚多少钱，而是你能决定自己赚多少钱。
这是两个完全不同维度的东西。让我再打个比方，想象一个面朝黄土背朝天、辛勤种小麦的农民，他能决定自己种出的小麦卖多少钱吗？不能。价格是市场决定的，是老天爷决定的。今年风调雨顺，所有农民都迎来了大丰收，供过于求，小麦价格暴跌，他反而赚得少。明年遇到干旱，小麦大面积减产，价格飙升，他或许还能赚得多一点。他的收入完全像海面上的浮萍，取决于外部环境的剧烈变化。他手里没有任何防御的武器，也就是没有任何定价权。现在我们转身去看看另一个人，一个拥有独特配方的药厂老板，他手里握着治疗某种罕见疾病的特效药，而且全世界只有他这一条生产线能造出来。他能决定这款药的价格吗？能。如果他明天决定把价格提高50%，那些命悬一线的病人会拒绝购买吗？不会，因为他们别无选择。定价权的本质从来不在于你流了多少汗，创造了多少绝对价值，它的本质在于别人有没有替代你的选择。我们再回到那家注定要关门的纺织厂，沃伦为什么说他希望那台新织机不管用？因为他看透了生意的底牌，他知道一旦新织机真的管用，所有的竞争对手都会去买，接着所有人的效率都会提高，随后必然引发惨烈的价格大战，最后所有省下来的成本都会像流水一样流向消费者。那家纺织厂本来就微乎其微的定价权，在机器的轰鸣声中彻底归零。现在让我们把这个血淋淋的商业原理套用在今天所有人都在谈论的 AI 上。很多人跑来问我，李生，你怎么看这股漫天卷地的 AI 狂潮？在商场里摸爬滚打了大半辈子，我经历过太多次所谓颠覆一切的风口。2023年在伯克希尔股东大会上，也有人探讨过这个问题。对于那种铺天盖地的 AI 炒作，老一辈的企业家往往持有一点怀疑态度，觉得我们老派的智慧其实挺管用的。我也是同样的看法，但这绝不意味着我不理解 AI 将带来的滔天巨浪。恰恰相反，我太理解了。AI 不是要抢走你的饭碗， AI 要做的是把你小心翼翼捧在手里的金饭碗变成一个人人都能免费使用的公共瓷碗。它正在以一种悄无声息的方式消灭你仅存的定价权。1997年的秋天，香港的天空总是灰蒙蒙的。那一年，亚洲金融风暴席卷而来，中环的街头每天都有人抱着纸箱黯然离开写字楼，那是真正的失业潮。看着那些失落的背影，你会感到一种刺骨的寒意。失业就像是一声震耳欲聋的警报，它非常明确地告诉你，危险来了，你必须马上改变。但在今天，面对席卷全球的 AI 浪潮，人们总是习惯性地问 ：AI 会不会取代我的工作？我常常觉得这是一个非常懒惰的问题。真正可怕的危机从来不会拉响警报，它会像春雨一样润物细无声地渗入你的生活。你真正该问自己的问题是：当 AI 让世界上所有的人都能毫不费力地做你现在正在做的事情时，你凭什么还能让别人把钱掏出来给你？灾难往往不以暴风雨的形式降临，它更像是一场漫长的慢性病，让你在不知不觉中习惯了虚弱。这就是我要告诉你的，比失业可怕100倍的隐蔽陷阱：有工作，但没有定价权。很多人觉得只要保住了工作，保住了这个能去打卡的饭碗，一切就万事大吉。这种想法是非常危险的。你以为一切正常，但实际上你正在被慢慢的、无情的榨干。让我给你解释一下 ，AI 到底在商业世界的底层做了什么手术？其实 AI 正在把人类引以为傲的知识变成廉价的商品。什么是商品？在商业定义里，商品就是那些毫无差别的、可以随意被替换的东西，比如小麦、石油或者电力。你种出的小麦和隔壁村老王种的小麦，在买家眼里没有任何区别。你开采的石油和中东开采的石油，燃烧起来也是一样的。你发的电和别人发的电，都是同样性质的能量。商品的致命特点只有一个：作为生产者，你完全没有定价权。
在 AI 出现之前，知识绝对不是商品。为什么？因为知识装在每个人的脑子里，而每个人的脑子是不一样的。一个在太平山顶的高级写字楼里坐着的律师，他花了整整20年的时间去研读法律条文，去法庭上唇枪舌剑。他脑子里的法律知识和一个普通人有着天壤之别，这种常人难以企及的不一样，就是这位大律师收取高昂律师费的底气，也就是他的定价权来源。你能赚多少钱，从来不取决于你有多辛苦，而取决于这个世界有多难找到第二个人来替代你。但现在风向变了 ，AI 出现之后，它可以在1秒钟内把人类所有的法律知识全部吸收，它可以比任何一位资深律师更快、更准确地去分析案例。它甚至可以用极其精准的语言写出任何一份商业合同。你知道这背后令人不寒而栗的意味吗？法律知识这种曾经属于少数人的智力结晶，正在变成商品。当知识变成了商品，那些知识工作者本质上就变成了那家纺织厂里踩着薪资机的工人。你当然还是有工作，你每天还是在辛苦的织布，但残酷的事实是，你的定价权已经在机器的轰鸣声中消失殆尽了。很多人可能会反驳我，李生，不管怎样，有份工作总比没工作好吧？这句话正是我认为最危险的陷阱。失业是一个明确的信号，它告诉你你需要改变，但有工作却没定价权，是一个隐蔽的陷阱，它让你以为一切正常，但你正在慢慢被榨干。让我给你讲一个自由撰稿人的真实遭遇。在过去，这位撰稿人写一篇5000字的深度文章，可以收费$2000，但现在 AI 可以在短短3分钟内写出一篇类似的文章。这时候，客户找到他，拍拍他的肩膀说：“我还是想用你，但价格要降一点，$500怎么样？”撰稿人心里一阵发酸，但他默念了一句：“有工作总比没工作好。”于是他接受了。退让从来不会换来尊重，只会换来得寸进尺。当你放弃了议价的权利，你就交出了生存的底牌。过了几个月，客户又来了 ，IE 越来越好了，$200吧，他又接受了。再后来，变成了$100，最后变成了$50。你看，从头到尾，这位撰稿人都还在写文章，他还是有工作，但他每小时付出的实际收入可能已经低于最低工资了。这就是我所说的定价权的丧失，是一场温水煮青蛙。你不是被解雇了，你是被慢慢榨干了。更可怕的是，在这个过程中，你没有任何议价能力，因为你心里很清楚，如果你不接受，客户连1秒钟都不会犹豫，就会去找 AI。这就是为什么我说 AI 不会取代你的工作，但它会毫不留情地取代你的资产定价权。茶馆里很安静。老人的目光掠过维多利亚港的点点灯火，最后低低地垂下眼眸，像是在看着一段无法逆转的潮水。1972年，对我和远在美国的沃伦·巴菲特来说，都是一个极具命运感的重要年份。那一年，香港的天气热得让人喘不过气。我在中环敲响了长江实业上市的铜锣，满脑子想的都是如何在夹缝中买地盖楼。也是在那一年，沃伦做了一个当时让华尔街许多人觉得他疯了的决定，他花了$2500万买下了一家叫喜诗糖果 （See's Candies） 的公司。很多人嘲笑他，因为在当时的账面上，这家公司的有形资产仅仅只值$800万，花3倍的价钱去买一堆糖浆和巧克力，这不是疯了是什么？但我非常理解他，因为他看到了别人没看到的东西，就是我们上一章聊过的定价权。沃伦曾经说过一句话，这可能是我听他讲过的最重要的一句话：评估一家企业最重要的单一因素就是定价权。如果你有能力把价格提高，而不用担心把生意输给竞争对手，那你就拥有一个非常好的生意。反过来说，如果你在把价格稍微提高10%之前，都必须在心里默默向老天爷祈祷顾客不要走，那你的生意就很糟糕了。做生意就像在风雨里撑船，如果你不能决定风帆升多高，
那你迟早会被海浪吞没。这句话不仅适用于那些几百亿市值的大企业，也同样适用于每一个活生生的普通人。你必须明白，你其实就是一家企业，你的技能、你的时间、你的判断力，就是你摆在柜台上出售的产品。现在，请你诚实地问自己一个问题：你的产品有定价权吗？让我们回到那家卖糖果的公司。我们买下喜事糖果后，发现了一个惊人的事实：我们可以每年毫不客气地把价格提高10%，而根本没有人在乎。在这40多年里，这门生意一直都是这么做的。但这里面藏着一个大多数人一辈子都看不透的商业机密。喜事糖果能够肆无忌惮地提价，难道是因为它的巧克力真的比其他牌子好吃上天了吗？事实并非如此。如果你把人的眼睛蒙上，做一次盲测，绝大多数人根本分不清喜事糖果和其他高端糖果到底有什么区别。糖毕竟就是糖，可可粉毕竟就是可可粉。那它能够提价的真正原因到底是什么？原因在于它卖的根本就不是糖果。让我给你描绘一个场景，想象一下情人节那天傍晚，一个在公司加了1天班的男人拖着疲惫的身体准备回家。他心里很清楚，今天是情人节，他绝对不能空着手进家门，他需要给妻子带点什么。他走进一家超市，看到货架上摆着6美元1磅的普通巧克力，然后他路过了喜事糖果的专卖店，那里摆着11美元1磅的精美巧克力。你觉得他会买哪个？如果他脑子里想的只是买一块糖，从理性和效率的角度，他绝对应该买6美元的那块。但在这个关键时刻，他买的不是糖果，他买的是不当小气鬼的权利，他买的是一个清晰的信号：我很在乎你。他买的是一种情感表达：我宁可多花钱，也要给你最好的。你能用一盒便宜的糖果来向妻子传递这种情感信号吗？绝对不能。如果你在情人节那天兴冲冲地拿着一盒打折的便宜糖果回家，你传递的信号是什么？是亲爱的，你只值这6美元。在这个世界上，没有任何一个稍微懂点人情世故的男人愿意传递这种糟糕的信号，所以他会毫不犹豫地掏钱买下喜事糖果。这就是定价权最深层的本质。定价权从来不是来自于产品本身，而是来自于这个产品在客户的人生中，在复杂的人性里到底扮演了什么不可替代的角色。喜事糖果扮演的角色是什么？是人类情感的载体，是夫妻关系的象征，更是男人不丢面子的保障。这些东西能被机器替代吗？不能。这也就解释了为什么喜事糖果拥有强大的定价权，而之前我们提到的那家只会织布的纺织厂却没有。一件物品的价值往往不在于它能做什么，而在于它能让人免除什么恐惧。商业如此，人生亦然。在今天这个 AI 横行的时代，为了保护你自己的定价权，你必须理解的第一个原则就是去深刻的认知到底什么东西是不能被商品化的。大多数人对商品化这3个字的理解实在太肤浅了。让我告诉你，商品化其实分为3个残酷的层次。第一层是产品的商品化，这是最容易理解的。当你辛辛苦苦生产出来的东西和别人生产的一模一样时，你就被商品化了，比如布料、钢铁、石油和粮食。第二层是技能的商品化，这正是今天 AI 正在大刀阔斧干的事情。当一项曾经需要苦练的技能突然之间人人都能轻易获得时，这项技能就被商品化了。几十年前，会打字曾经是一项非常稀缺的高级技能，打字员的收入相当可观。但今天，会打字只是一项基本生存技能，没有任何老板会单独为了你会打字而付给你1分钱。如今，写代码、写文案、做设计、做外语翻译、做数据分析，所有这些曾经光鲜亮丽的技能，都在 AI 的冲击下，快速走在被商品化的路上。但最可怕的是第3层，判断力的商品化，这也是大多数人根本没有想到的致命一击。什么是判断力？判断力绝对不是在脑子里装满很多知识，判断力是指在信息不完整、情况极其复杂，
而且后果完全不确定的悬崖边上，能够做出正确决定的能力。一个好医生的价值，难道是因为他能背下整本医学词典吗？不是的。如果只比拼医学知识的储备量， AI 知道的远比任何人类医生都要多。一个好医生真正的价值在于，当一个病人走进诊室，他的症状模糊不清，2份检查结果甚至互相矛盾，而医学教科书上根本找不到标准答案时，医生能凭借他的经验去拿捏分寸。这个时候该怎么办？这就需要判断力。判断力目前能被 AI 商品化吗？还不能。因为判断力不是冰冷信息的堆积，它是你过去吃过的亏，你的直觉、你的价值观，以及你对复杂人性的深刻理解，所有这些东西在电光火石间融合在一起的产物。就像2003年非典 SARS 肆虐香港的时候，整个城市都陷入了恐慌，没有人知道明天会怎样。如果你当时去问一个只会算账的机器，它一定会告诉你立刻抛售所有物业。但作为在香港扎根大半辈子的人，我清楚地知道这座城市底层的生命力。我在最恐慌的时候选择坚持，那种时刻的决断，机器给不了你。但我现在看到一个极其危险的信号，很多人遇到问题时，他们不再自己去痛苦的思考，而是直接去问 AI。他们放弃了自己做判断的权利，完全听从 AI 给出的所谓最优建议。你知道这意味着什么吗？这意味着他们正在主动举手投降，亲手放弃掉自己身上唯一还没有被机器商品化的最宝贵的东西。当你把选择的权利交给了一台没有痛苦、不用承担后果的机器时，你也就交出了你人生的定价权。老人的声音放得很轻，他转过头，看着茶杯里沉浮的茶叶，像是在看芸芸众生在时代浪潮里的起落。2008年的那个秋天，100年不遇的金融海啸席卷全球，雷曼兄弟轰然倒塌。那天，我站在长江集团中心顶楼的办公室里，看着落地窗外维多利亚港翻滚的灰暗海水，整个中环弥漫着一种绝望的空气。很多人一生的积蓄在几天之内化为乌有。在那种惊涛骇浪的日子里，总有年轻的后生仔跑来问我：“李生，世界变得太快了，连华尔街最聪明的脑袋都算错了，我们以后到底该相信什么？”我当时的回答和今天面对铺天盖地的 AI 狂潮时是一模一样的。越是技术变革剧烈，让人眼花缭乱的时代，你越应该静下心来，去寻找那些不会被技术改变的东西。在这个世界上，绝大多数人都患上了一种病。我在2018年的伯克希尔股东大会上提过，很多人总是妄图在商业和人生中找到某种必胜的公式。我把这种心理叫做物理学嫉妒。什么是物理学嫉妒？物理学是一门非常优美，可以用公式精确描述的学科。比如 F 等于 ma，E 等于 mc 非，这些定律放之四海而皆准。很多人看到了物理学的伟大成功，就想在人类社会的其他领域也照葫芦画瓢，找到类似的万能公式。经济学家想要找到预测市场的公式，管理学家想要找到成功的公式，投资者想要找到永远赚钱的公式。但这其实是一个极其致命的错误。为什么？因为物理学研究的是没有意识的物质。一块石头绝不会因为你正在用显微镜观察它，就突然改变自己掉落的轨迹。但人会，市场会，社会也会。在所有由活生生的人参与的系统里，根本不存在永恒不变的成功公式。因为一旦有人发现了某种盈利的公式，大量的人就会蜂拥而至去利用它，而一旦人们疯狂利用它，这个公式就会立刻失效。这就是为什么每一个所谓的必胜投资公式，最终都会让人倾家荡产。这也是为什么 AI 永远无法完全取代人类的判断力，因为 AI 的本质就是在海量的历史数据中寻找模式和公式，但人类的真实世界从来都不是按既定公式运行的。在脱离了物理定律的真实人类世界里，虚假的精确只会让你陷入万劫不复的麻烦。既然没有公式，那我们在大风浪里该抓紧什么？
我们要去寻找那些受物理定律约束或者受人性约束的不变量。让我告诉你一个听起来老掉牙但却无比强悍的生意——铁路。我们伯克希尔拥有 Burlington Northern 这家铁路公司。在今天这个人人都在谈论芯片算法、大模型的时代，你能想到比铁皮火车更老派的生意吗？但这恰恰是它最迷人的地方。铁路是一种被物理约束的生意。这句话是什么意思？意思是，不管人类的技术怎么发展，只要你需要把沉重的货物从 A 点运送到 B 点，你就永远绕不开基本的物理定律。你可以选择用卡车，但卡车需要耗费大量人力去驾驶，能耗极高，且运量极小。你可以用船，但船只能走水路，速度缓慢，还需要庞大的港口配套。你可以用飞机，但空运的成本高昂到了极点，只适合运送极少部分的高附加值货物。而铁路呢，它一次性能运送海量的货物，受重力摩擦影响极小的铁轨让它能耗极低，速度适中，而且不需要太多的人力。真正的护城河从来不是来自于某项随时会被淘汰的新技术，而是来自于那些亘古不变的规律。物理定律不会变，所以铁路的竞争优势就是永恒的。这就是我所说的，在变化中寻找不变。重力还是那个重力，能量守恒还是那个能量守恒。不要每天焦虑地追问什么新技术又将改变一切。你应该问自己的是，到底有什么东西是任何技术都改变不了的？如果我们把目光从冰冷的铁轨上收回来，投向我们自身，你会发现一种比物理定律更加深邃、更加不可动摇的不变量，那就是人性。几千年来，从古罗马的斗兽场到今天香港的中环，人性其实基本没有任何改变。人依然极其渴望被爱，依然需要得到同类的尊重，依然对死亡充满深深的恐惧，依然在孤独中寻求归属感。人也依然会被嫉妒、贪婪、恐惧和骄傲所左右。AI 可以用极高的精度去模拟人类的行为，甚至写出催人泪下的诗歌，但 AI 永远无法真正理解人类的情感。为什么？因为 AI 没有一副会生老病死的血肉之躯，它没有经历过深夜惊醒的恐惧，它更没有面对死亡时那种彻骨的绝望。一个从来没有经历过恐惧的机器代码，怎么能真正理解什么是恐惧？一个永生不死的数据模型，怎么能真正理解人类对衰老和死亡的敬畏？这也就解释了为什么在某些特定的领域，人类永远不会被任何机器取代，比如深度的心理咨询、临终关怀、真正的领导力以及亲密关系的建立。这些领域需要的从来不是海量的信息和完美的逻辑，而是同类对同类那种感同身受的理解与悲悯。你愿意把你内心最深处、最见不得光的恐惧告诉一台冰冷的服务器吗？你愿意在生命的最后时刻让一个没有温度的机械手握着你的手吗？绝不会。人性就是 AI 永远无法逾越的护城河。所以面对 AI， 我们需要第三个原则：逆向思维。德国伟大的数学家雅各比曾经说过一句极其精辟的话：逆向，永远要逆向。这也是我一生奉行的座右铭之一。今天绝大多数人都在问一个极其平庸的问题：我该怎么利用 AI 来帮我赚更多的钱？我说这是一个愚蠢的问题。为什么？因为商业世界是非常残酷的。如果你能轻易想到利用 AI 提高效率的方法，你的几千万个竞争对手也能想到。一旦别人也能想到这个所谓的神奇方法，很快就会变成行业里最低的标准配置。当某样东西变成了标配，它就不再是你的竞争优势了。想想看，在1995年，如果你懂得使用电子邮件 email， 那简直是一项巨大的竞争优势。你可以比传统商人更快地获取信息，回复客户。但到了2025年，懂得发电子邮件算什么优势？那是基本的生存要求。不会用电邮，你连最底层的文员工作都找不到。AI 也会走上一模一样的道路。最多3年后，熟练使用 AI 将只是职场上的及格线，它绝不会是你议价的筹码。那么，
真正具备顶级智慧的问题是什么？是逆向去问：当所有人都在疯狂使用 AI 时，到底有什么东西会因此变得更加稀缺、更加值钱？这叫做稀缺性的转移。AI 的出现，让信息分析、文字创作、图像生成乃至写代码变得极其廉价且不再稀缺。这些曾经需要高薪聘请人类专家才能做的事情，现在 AI 可以不眠不休地批量生产。当全世界都被 AI 制造的海量信息和内容淹没时，不可避免地会发生信息爆炸。而在信息爆炸的废墟之上，真正稀缺的东西就浮现出来了。当内容可以无限生产时，人类有限的注意力就成了无价之宝。当机器可以轻易伪造专家和真相时，人与人之间真实的信任就成了最昂贵的资产。一个人的时间一天只有24小时。当 AI 可以轻而易举地伪造出任何令人惊叹的图像、逼真的声音和雄辩的文字时，真实性本身就变成了这个时代极其稀缺的资源。所以逆向思维告诉你，不要去盲目拼抢那些 AI 已经做得比你好的事情，去培养那些因为 AI 的泛滥反而变得极其稀缺的人性特质。茶水已经凉了，老人没有换人添水，他双手交叠在手杖上，眼神依旧锐利，准备说出整个故事里最核心也是最残酷的一张底牌。在我漫长的经商生涯中，大家都避而不谈一个极度残酷的话题，那就是你的能力圈。很多人以为聪明是商场上最重要的武器，但我一直坚信，知道自己不知道什么，比单纯的聪明要有用得多。大多数人对能力圈这3个字的理解，从一开始就是错的。他们以为能力圈就是你脑子里装了多少知识，你考过多少证书，你懂得多少行业的术语。但真正的能力圈根本不是你知道什么，而是你能承受什么。让我把这句话掰开来给你看。知识是可以花时间学习的，技能是可以通过刻意练习获得的，但承受力这种东西，在这个世界上没有任何速成的捷径。什么是承受力？承受力是当你的生意一塌糊涂，所有的底牌都出错时，你还能不能保持死水一般的冷静，去做出那个止损的正确决定？承受力是当市场上所有人都在狂热或者恐慌时，你还能不能闭上眼睛，坚持自己独立思考的能力？承受力是当你的判断和身边99%的人都不一样时，你依然能在深夜安然入睡的定力。知识只能决定你跑得有多快，但承受力决定了在天塌下来的时候，你还能不能站着？我和沃伦巴菲特这辈子做投资，为什么极少去碰那些烈火烹油的科技股？很多年轻人笑我们老了，跟不上时代了。其实不是因为我们完全看不懂科技，是因为我们心里非常清楚一件事：当一只看似光鲜的科技股在几天内暴跌50%的时候，我们手里没有足够的信息和认知去判断，到底是该抄底买入，还是该割肉卖出。这种不知道该怎么办的心理折磨，超出了我们的承受力。但是当可口可乐的股价暴跌50%时，我们能极其笃定地做出判断，因为我们深刻地理解可口可乐这门生意的底层逻辑。我们知道，哪怕世界发生了战争或危机，人们对可乐这种廉价快乐的底层需求，绝对不会突然之间在这个星球上消失。在那种巨大的压力下，我们能承受得住，并且做出正确的逆向决定。你看，能力圈的边界根本不在于我懂不懂这门技术，而在于当情况变得极其糟糕时，我能不能冷静判断。那么在这个汹涌而来的 AI 时代，最大的生存陷阱到底是什么？那就是 AI 正在为你量身定制一个极其逼真的虚假能力圈，它让你产生了一种致命的幻觉，让你以为自己的能力圈被无限扩大了。在过去，如果你不懂医学，你就清清楚楚地知道自己不懂医学，生了病你会老老实实去排队看医生。现在呢，你随便向 AI 敲入几个症状， AI 瞬间给你吐出一个听起来极其专业、满是学术名词的诊断答案。看着屏幕，你开始飘飘然了，你觉得哎呀，原来我也懂一点医学了，
但这真的是你懂了吗？你根本不懂，你只是看到了 AI 告诉你的结论，但你根本不知道 AI 为什么得出这个结论，你不知道 AI 在背后有没有算错概率，你不知道 AI 遗漏了哪些关键病史，你更不知道你的身体情况有什么极度特殊的细节是 AI 根本没有考虑进去的。这就是虚假能力圈。你以为你知道，但你其实一无所知。在这个世界上，比无知更危险的是拿到了半张地图，却以为自己拥有了整个世界的傲慢。无知的人，因为知道自己不知道，所以他每走一步都会如履薄冰，小心翼翼。但拥有虚假能力圈的人，因为错把 AI 的算力当成了自己的智力，他会无比自信、昂首挺胸地跨出那致命的一步，做出灾难性的错误决定。这才是 AI 时代悬在所有人头顶最大的险境。AI 不会让你真正变聪明， AI 只会让你以为自己变聪明了。这种盲目的自信比愚蠢还要可怕100倍。我的老朋友沃伦曾经极其严肃地把 AI 比作原子弹。他说，当年原子弹的出现帮助世界结束了第2次世界大战，这在当时可能是必要的。但他反问，这种能够摧毁一切的力量，对这个世界未来200年的发展，真的是一件好事吗？当某种东西无所不能，且我们永远无法将它反发明回去的时候，他感到深深的忧虑。我非常理解他的这种担忧，但我看这件事的角度稍微有一点不同。在我看来， AI 对人类最大的威胁，并不是它要在流水线上取代你。AI 最恶毒的威胁，是它正在悄无声息的降维。你什么是降维？降维就是把一个原本无比复杂的立体的生命，强行压缩成一个简单扁平的符号。人类的思维天生就是高维的。当我们在做一个决定时，我们的大脑里同时在翻滚着无数个维度的考量，逻辑的严密，情感的羁绊，道德的底线，对美的感知，长期可能造成的后果，短期的利益得失，自我的私欲，对他人的责任。所有这些维度交织在一起，才构成了一个活生生的人。但 AI 的思维是极度低维的，不管它的算法多么深不可测，它的本质永远只能是去优化一个或者几个被程序员明确定义好的冰冷目标。当你习惯遇到任何问题都去问 AI， 当你越来越依赖 AI 替你出主意时，会发生什么可怕的事情？你的高维思维会被慢慢阉割，你会不可避免地开始用 AI 的方式去思考问题。你的脑子里只剩下冰冷的计算，什么是最高效的，什么是最优解，什么是所谓的正确答案。但在人类这个由血肉和情感构成的真实世界里，绝大多数深刻的困境根本就没有什么放之四海而皆准的正确答案，有的仅仅是那个适合你的答案。而什么才叫适合你？这完全取决于你是谁，你的价值观是什么，你经历过怎样的至暗时刻，你内心深处在恐惧什么，你又在夜深人静时渴望什么。 AI 永远不可能知道你是谁。所以当你把人生的方向盘交给 AI， 让它替你思考，替你做决定时，你其实是把自己的命运交给了一个根本不了解你、没有任何情感的冰冷机器。这就是我说的降维。你从一个多维的、拥有独特灵魂的人，退化成了一台只会优化单一目标的肉体机器。这难道不比仅仅失去一份工作要可怕1000万倍吗？因为失去工作，你失去的仅仅是银行卡上的收入，而被降维，你失去的是你自己。不要让机器的高效剥夺了你生而为人去经历迷茫、痛苦和抉择的权利。没有这些挣扎，你的灵魂就失去了重量。那么，在这样一个真假难辨、机器横行的时代，我们到底该如何守住自己的城池？我给你3条最实际的建议。第一，今晚回去给自己做一次残酷的定价权审计，拿出一张白纸，列出你目前所有的收入来源，然后对着镜子冷酷地问自己一个问题：如果明天有人用 AI 把我现在做的事情一模一样的做一遍，我的客户还会愿意把钱付给我吗？如果答案是不能，那么请你立刻扔掉所有的幻想，从明天早上开始准备痛苦的转型。
如果答案是能，但他们给的钱会变少，那说明你的护城河正在漏水，你需要去寻找新的定价权来源。如果答案是能，而且他们可能愿意付更多，那么恭喜你，你在这场大风浪中找到了属于你的坚实方舟。第二，认清并去攀爬你的不可替代性金字塔。在这个金字塔的底部是最容易被 AI 替代的东西，单纯的信息收集、基础的技能和死记硬背的知识，永远不要把生命浪费在这些事情上。金字塔的中部是较难被替代的壁垒，你多年积累的行业经验，你在这个世界上建立的复杂人际关系，以及你的个人声誉。而金字塔的最高处，那是机器的禁区，也是最难被替代的宝藏。你在绝境中的判断力，你身上独特的人格魅力，你看待世界不可复制的独特视角，以及别人对你那种毫无保留的深度信任，把你生命中极其有限的时间和精力全部砸向这座金字塔的顶端。第三，建立属于你自己的反 AI 习惯。判断力就像是我们身体里的肌肉，如果你不每天去使用它，它就会悄然萎缩。每天请强迫自己花一点时间去做那些 AI 永远做不了的事情，去进行深度的纸质阅读，而不是在屏幕上快速滑动浏览，去和活生生的人面对面的坐下来喝杯茶交流，而不是用冰冷的文字在软件上聊天，去坚持独立痛苦的思考一个复杂的问题，而不是遇到困难的第一秒就去问 AI 获取现成答案，去大自然里，去市井街头体验真实的粗糙生活，而不是永远躲在屏幕的光晕前。这些看起来笨拙的习惯，是在用最古老的方式保护着你生而为人的人性。要知道，在一个 AI 已经无处不在、算法主宰一切的世界里，最原始的人性本身就已经成了这个宇宙中最稀缺、最昂贵的资源。到了2026年，我活了53年，经历过无数次的潮起潮落。在今天这个时刻，我只想非常平静地告诉你最后一件事：在这个 AI 呼啸而来的时代里，最危险的事情绝不是你失去了一份可以糊口的工作，最致命的危险是你亲手放弃了决定自己在这世上价值的权利。当你每天日复一日做的事情，这个世界上的任何一个人、任何一台机器都能毫不费力地完成时，你在商业的图鉴里就彻底变成了一件没有名字的商品。当你沦为商品的那一刻，你的定价权就灰飞烟灭了。当你的定价权消失时，你可能庆幸自己还有一份工作，但你没有意识到你的自由已经彻底死去了。而更令人不寒而栗的是，当你为了贪图方便，把思考的重任交给 AI 时，你失去的不仅是商业上的定价权，你失去的是你作为一个人独立存在的灵魂。所以从今往后，不要再去问那些软弱的问题 ，AI 会不会取代我？你要站在风雨里，大声地问自己：我会不会变成一个任人摆布、没有任何定价权的人？更要问：我会不会变成一个连独立思考的能力都丧失殆尽的躯壳？问完之后，抬起头去做那些能死死护住你定价权的事情，去做那些能像保护眼睛一样保护你独立思考能力的事情，去在烂泥和荆棘中发展你那无可替代的判断力。这是 AI 算力再强也永远无法复制的瑰宝。去捍卫你的能力圈，绝对不要被 AI 营造的那种虚假的全能幻觉所欺骗。去在这个真假难辨的世界上建立那种任何算法都无法模拟的人与人之间血肉相连的信任。因为在这场看不到尽头的技术风暴里，你的人性就是你在这个世界上最后也是最坚固的护城河。你要永远记住，当你把定价权拱手让出，你就失去了一切可以谈判的筹码。当你放弃了独立的思考，你就彻底失去了你自己。相反，只要你死死咬住你的定价权，只要你那颗独立思考的头脑还在运转，那么哪怕外面的世界天翻地覆、沧海桑田，你依然是自由的。这是我在这半个多世纪的风浪里交了无数昂贵学费后学到的最重的一个教训，也是我今天
想送给所有在这个时代里感到恐慌和焦虑的人最后的一句忠告：愿你无论顺境逆境都能保持清醒，愿你在这个世界上定价权长存，愿你永远是你自己。茶馆里的喧嚣似乎在这一刻远去了，老人慢慢端起桌上那杯已经不再滚烫的茶，抿了一口，然后将茶杯轻轻的平稳地放在木桌上。他没有再说话，只是转过头静静地看着窗外依旧奔流不息的时代。